涂骹明明画红线，车也是违规停落去。台南市生活区莲潭里临近南科带动发展，人口愈来愈多。也毋过因为中华区规划较早，车道只有8米宽，道路中线无法度画。那两边停放车辆，消防车、救护车拢派出入，所以专利只好画红线，禁止临时停车。租客的影响比较大，因为租客毕竟房东没办法提供他那么多车位啊。嘉义的路都很大，为什么高雄路都很大？为什么台南这么小？我不晓得当初这个从化区为什么规划那个路那么小。从化区的话，理论上他又搞这样子，我就觉得有点较困扰的对啦。对，莲潭里户籍人口数有6000多人，加上租厝的实际人数过万，想要找一个停车位嘛拢真困难。连家长接送囡仔嘛拢受影响，学校只好参警察局讨论，稳准部分时段会当临时停车。里长讲，虽然要准备起停车塔，也毋过后面阁有店家陆续进驻，停车问题恐惊会愈来愈严重。因为它下面是规划商圈，是有商店要进驻的。那你外围的那个道路就是8米尔，8米的话，其实你生意上好，我嘛头壳疼；啊，你也无生意，我嘛头壳疼嘞。系啊，因为你车一出来，而且路太小，变成所有的优点都会变成缺点去了。这个停车场透过立体化之后，会再增加300个的一个停车空间啊。我想这个对整个莲潭里周遭的地区，应该整个停车会有一个明显显著的一个供给的提升。交通局表示，未来会跟都发局合作，找适合地设平面停车场。地方嘛，希望新开发的中华区会当好好规划，避免类似问题发生。台南新闻所发采访报道。